了吗 OK， 好嘞，开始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嘞，自己扶着这个走一个，扶着这个，好，走到车那儿去，走。好，走。走到车那儿拉门儿啊。哎，我没锁，我锁着呢，等会儿，你先等一下啊。好嘞，开吧。好。行了，大雁啊，大雁没来，今儿有鸭子，看看鸭子啊。咱那边看看那大雁在吗？大雁没在那边。大雁已经飞走了，我跟你说，肯定走了。大雁不愿意在那待着。啊？你的尾吓着了。我吓着它不过来了。啊，看，走了。啊，你走路就跟这鸭子学习，知道吗？你看，来回晃着走，知道吧？哎。啊，身体带起来啊。嗯。你看，鸽子都是野生的。对啊，鸽子都是野鸽子，鸭子在下边呢。大量的鸭子在下边睡觉呢。呼呼 ，Hello。